张双喜图，如果我们要学花鸟画，这张画一定是必画的。这个里面技法是有很多可讲的地方，最终它呈现的是一个极其精致、极其真实的这样一个视觉效果。我们以前每次讲到双喜图的这张兔子的时候，我们都会拿丢勒的那一张兔子跟它对比。丢勒那张兔子画的看起来特别真，然后你第一眼看我们这个双喜图里面的这个兔子的时候，你会觉得好像是个平面的。如果你去单独的去拿他们两个的眼神去对比，丢勒的那个兔子甚至有一个很亮的高光，你会觉得哇真好，就像我们买了一个毛绒玩具，然后它眼睛上装了一颗玻璃珠的那个感觉。但是我们去看双喜图的这个兔子的时候，你会觉得怎么就是两个黑圈，就会觉得它好像画的不那么真。我们带同学们放大过看，如果把这两个真的单独拎出来看，明显就是这只野兔更有神采，但你也说不出来它到底是哪有神采。如果你想象一下，它现在画的这个场景是一个初冬秋末萧瑟的这一个场景，这3个小斗米在进行一场搏斗。这个兔子很惊恐的回望树上和天空中的这2只喜鹊，其实它这个神态表达的是非常真实的。如果你把这些内容放到一块儿去看的话，你就会发现这个兔子更接近于我们在冬天的山林里面看到一只野兔当时那一瞬间的感受。但是你要是说这个兔子它的解剖到底是什么样，毛到底是什么样，从这个角度看的话，可能丢了的那个更真实。而我们中国在画的氛围上、意境上，更接近于我们人在山中看到的当下的那一瞬间的景象。